今天非常开心可以来到成人展，而且这是我人生第一次体验，我觉得很兴奋哎。大家好，哎、啊，你怎么戴这个墨镜了？大家好，我今天还是带有成衣来的。哎、欸，为什么你会这样子？我跟你讲，来那个成人展，因为我第二次来了。哦、你是怕被别人看到你眼睛在看哪里？对，因为大家成人展有很多东西要看，所以一定要戴好，这样我就可以一直这样子。我跟你们说，成人展非常厉害，因为它还有分很多种票价。你买到最高级的，它会有亲密互动，你可以进去小房间里面。然后真的假的？真的。至于是什么互动，我就不太清楚，因为我没有进去过。哎，是这样子摸摸抱抱亲亲吗？我听说有可以抱抱。上次还有看到直接在里面洗澡。哎，我今天有一个重要的任务，因为我们上次答应过小小虎男要来，跟你们讲一下，因为这个是上次小小虎男他忘记带走的，这个很萌，泳装原味的、哦，原味，而且还有丁字裤。我们今天就是要给那个小小虎男亲自签名，然后看他愿不愿意送给我。太棒了！其实我很想要看山上优雅。几年前有人说我像孟奶，哎，快走人，太多人了。你看一下那个大板子。后面有各个不同舞台的活动资讯，好，那我们拿一份。哎、欸，它有好多互动时间哦，就每个女优的互动时间。啊，地图在哪啦？哦，这大家，哎、欸，怎么大家围成一圈的？会不会以为我们是女优？那你今天蛮像的。我先绕一下，因为我也是第一次来。哎、欸，这个好可爱哦，你看它是汤汤，哎，它真的有一个汤哦。还是有点太矮，对不起。你完全糊掉了，看不见。哎、欸，我往后面看，你有没有看到这个写一个爱爱屋？哎、欸，我想知道爱爱屋是怎么样？爱爱屋可以现场直接吗？我去看一下。比基尼洗脸，比基尼怎么洗脸呢、啊？原味内衣竞标中，喊到的最高的可以得标。哎、欸、哎、欸，我看到了，爱爱屋是可以做事情的吗？这个是我看到一个这个可以播的东西吗？这好软哦。我没有摸过。不要这样，这很不要，那马赛克一下，它就是照他的那个地方，哎、欸，真的哎，所以你不要。那我们看一下别的东西，这是什么？看一些不会黄标的，是这个应该是按摩。哦，好，那这个是什么？润滑液吧。你怎么都知道？哦、对啊，正常啊，我不知道。按这个嘞，这他的水，是水吗？灰日文的，来，请你看，这是那个润滑液。对啊，这个也是，这全部都是，所以这个也是哦。所以它是有口味的，润滑液有口味哦。哎，这个会不小心喝进去。哎，你怎么在这里？功课本来想买，哎，你这边你偷偷来哦。我们是来工作的。哎，我们去看一下有没有什么橱窗女郎可以看。好，我们你赶快进去跳舞，就在这里。这是他们的内衣耶！哇，真的耶！这是他们穿过的吗？哇，这个它有露点出来，它有露，很猛哦。最贵的是哪一个？6000。有加签名。哎、欸，这个有加签名两张，但是有露点，所以我把它遮起来。我们要去哪里？这个是粉丝见面会，就是你可以到小房间里面，对不对？对，心跳时刻，它就是有场次，可以拍照，个人拍，跟女友拍照。然后你就是一对一这样子，跟他一个空间。下次会心动哎、欸，现在非常兴奋，因为我看到另外一位女神，她本人好小只，超小只，好白，很白。天使梦，欢迎，看到吗？我的是我小凡的。小凡嫂，小凡嫂，我是我 Linda。Linda 嫂，来台湾第几次了？何回目なんだろう？五回目ぐらい。第5次，那是第几次参加成人展 ？D R E 哇，今回2回目です。你有喜欢就是台湾怎么样类型的男生吗？私今まであんまり思ったことなかったんですけど、台湾の人たちの体大きいのでちょっと緊張しちゃいました。现在有三个人选择，一起，一起，二，三。很大，啊，好厉害！啊！付钱哦，记得付钱哦，因为听说他很喜欢打麻将。
麻将好きです。那因为台湾人很喜欢就是用麻将交朋友，我们可以打一场麻将吗？啊耶、yeah! 好，我们已经准备好麻将桌了，我们亲自带来。日本麻将只有两个骰子哦，要骰两次。骰两次啊、哦、骰两次，再一次。白板不能胡自己打过，除非自摸。哇，超难的，不能胡自己打过的。对，西，好，西，八万。你要用日文讲啊。哎、欸，背板。哈基曼，哈基曼，哈基曼。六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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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六万。Bird，Bird，Q 好 Q 哦、喔，怎么办？社长感觉很厉害耶、欸！社长 ，help me！ It's one， 算你的。社长说这个五跳。四万。牛。哦哦。哎、欸，我这样子是很好的意思吗？社长 ，help me！ 怎么有点复杂？这个吗？这个或这个。啊 ，Q饼，来成人展。打麻将是什么样的感觉？什么意思？这样吗？啊！社长看两家好吗？看三家。日麻胡牌是有条件的。对，他除了碰跟吃之外，他还要满足别的条件哦，才可以胡。哇，那其实超难呢。对，很难呢。所以玩日麻的头脑要很好。各位观众，还要怎样？后屁怎样？我现在立即立即啊！你要放牌啊！立即，那个牌要打很大很大。哦，立即啊！如果先看书的话，拿它九万九。好，很小，是酒店。八条。哎、欸，怎么都是万啊，很难呢、欸。立即。我怎么什么都还没有、啊？怎么办？他立即了，八饼。什么东西啊，小凡？啊，融入啊，怎么样？这样差一点是，你差一点、啊、不能换，对不对？不能换。哦，你这个牌，不能转。这个应该还有三万。哦，怎么有点紧张？哦，两万，没事。怎么样？怎么东风啊？你们一码。九万九。想问一下，天使萌平常私底下都跟谁打？也是女优们吗？啊，那是同。啊，是的。My boss。谢谢天使萌陪我们打麻将。谢谢。大家好，我是天使萌。台湾唯一的日本海外正規代理プラットフォームは AV プラス。他のサイトは全部海賊版です。今登録すると7日間 VIP 会員無料で体験できます。もっと私の高画質作品が見たいなら、今すぐ AV プラスをチェックしましょう。わー！欢迎我们的小小虎来！来！你看，我们真的有来。嬉しい、約束してくれたから嬉しいです。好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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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超级喜欢小小虎来！然后今天呢，有一个特别的任务，就是因为上次我们录温泉蛋的时候，他忘记把比基尼拿走了。对，然后现场的男生非常的兴奋，想要把他带走。我说不行，我们一定要物归原主。所以我有特别去框了起来，要还给他。但是如果他觉得很重的话，可以再亲自送给我。応援に来てくれたんで、すいません。ああ、わあ。要写个Linda。耶 ，Thank you。是我们录温泉蛋啊，很多人都说想要看我跟小小虎男，我们三个人跳抖音是可以一起的吗？我 TikTok 大好きなんで、早く撮りたいです。可以。耶！会亲哦。喜欢的台湾男生的类型这样，高，strong， ちょっと強そうな人が好き。他要有 muscle， 很高很帅，但是没有钱，可以吗？
と私も YouTube をやっていて自分で撮ったり編集したり全て自分でやってるのでよかったら皆さん見てください。お願いします。はい、今天真的很嗨，而且近距离接触，对啊，重点是，这是我们没排队。没有，然后我跟你们说，因为天使萌他有主动跟我们握手，他手超嫩。天使萌是比较娇小型的，对。然后那个小肖是比较我们的好朋友小肖，超级大，很弹很大，我都不敢看他。很开心，但很开心，就是这次可以跟小肖就是拍到抖音，对，他记得我们，感动哦、他说你们真的来了，好感动哦。我希望有机会可以约到他吃饭，就真的当朋友。